那继上次我们之前介绍过很多 TTI 的枪之后，我们今天又要来分享一把我本来没有打算要买的一把枪，但很多观众跟我说，这次这一把推出的时候，它的成色非常非常的漂亮，那我就有点好奇，因为看过其他牌子的时候，我对于这一把枪我真的是没有太大的兴趣，因为我觉得这个颜色截至目前我没有看过，就是 Airsoft 的枪里面做的算漂亮的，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为大家开箱一把，就有那么多观众给我洗脑，下面我蛮期待的一把枪。那同样的，我这边其实也开启了超级留言的功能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也可以多使用超级感谢，你们的每一份支持对我来说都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在这边先谢谢大家。那我们就赶快的先进入开箱画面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来介绍的呢，就是这一把EMG 他们授权跟 Taran Tactical 授权的这个 Sand Viper 哦。继上次我们介绍了 Pit Viper 之后呢，其实我一开始是对这一把 Sand Viper 不抱太大的期望，只是有观众跟我说，这次好像这一把 Sand Viper 有一点料哦，那我们就来分享一下给你们看。这边可以看到它的编号是 TTSB0100，然后 name 就是 EMG TTI 201 Sand Viper Standard Gas 的版本。那其实呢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个，我会觉得它好像蛮像的，但又有一点点成色上，我会觉得有点稍微怪怪的。然后它的说明书是直接粘在这个位置，你可以看一下。然后一个弹匣，然后它的 Arma 转接板、工具跟这个，然后授权小卡的话，就在这个地方。哦，那里面有附的东西呢，就是一个 Kappa 的弹夹、6角工具跟转接板。转接板我们等一下在组装的时候我们再拿出来。我们先给你们看一下本体哦。这一次的本体其实老实讲，它比 EMG 授权的 Pit Viper 好真的非常多，但当然还是有很多槽点可以讲哦。但我觉得跟之前的 Pit Viper 比起来，这一次我觉得他们在制作上面是真的有比较还原一些啦。先给你们看一下外观，有点油，稍微的擦一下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这一把 EMG 授权的 Sand Viper。我们可以先从它的一些地方来讲哦。我觉得大体上啊，其实乍看你会觉得好像还原度蛮高的。它其实说实在啦，我觉得还原度应该有大概80%左右啦。主要还是这个握把，它虽然衬裙已经换成这个款式了，已经比之前的 Pit Viper 好很多。衬裙的外形它是有尽量的还原出来，只不过这个握把的外形还是不太对哦，它模具做的还是不太对。然后你们可能会看过 Sand Viper， 它有2颗螺丝，但其实你真的上网看，有人拿到的 Pit Viper， 它还是也有1颗螺丝的版本。所以这一点来讲，这个我就觉得还好。然后再来它的握把本体，其实 Sand Viper 照理说应该是要给沙色的握把，然后指滑的部分它是在贴黑色，只不过这次 EMG 的这一款还是一样是给黑色的握把。序列号这边一样，因为是授权的产品，所以它还是打授权编号，就不是真铁的序号这样子。再来我们可以讲到，它其实上面这边还原的我觉得还算 OK， 然后唯一它这个的颜色成色，你看起来会有一点点好像稍微的有一点粉红，可是我觉得它应该算是我目前看做 Taran 的东西，如果是做这种颜色系列，这个老实讲，我自己已经是觉得做的蛮像了。然后我一直还蛮喜欢 EMG 它这个做像双色的处理，它这个就做的比 Army 的来讲，我觉得好很多。那再来我们看到保险这里哦，保险它这边的角度跟外形其实稍微的跟真铁有一点点的不一样。然后虎口保险呢也比较凸出来一点，真铁好像大概会再进去一些些，没有那么出来。然后真铁的前面这个抑制器的地方，它是这边是没有东西的，但它这边还是做了一个，应该就是要给你们可以锁可能发光器啊这些有的没的东西，所以它这边还是有做实现，这一点就比较不仿真。衬裙我是觉得真的是比之前的 Pit Viper 还要好很多。那 trigger 的部分，它的外形
它的这个款式其实老实讲也还没有到完完全全的还原，然后更不用讲就是炙烧的部分了，它这个也是没有做出来，它是模具一体成型的。底部的刻字呢，这个刻字其实也比之前的 Pit Viper 再更清楚一点。之前的 Pit Viper 其实老实讲有一点点糊。那 Sun Viper 呢，它跟 Pit Viper 最大的差别就是它本身是要锁 Optic 在上面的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前面是没有 Front Sight， 然后后面也是没有的。Sun Viper 我在网络上看到的，它其实是有那种像白字的感觉，也有这种比较不清楚的，可能 Torrent 那边本身的版本也不同吧。我之前在组 MPX 的时候，其实就有遇过，就是其实电影里面跟很多人拿的版本，还有官网上面放出来的都不一样，这个就是很讨厌的地方，比较难对。那卸弹钮这边的这个刻字呢，应该就是模具出来的，所以就是有点肉这样子，可以看到。然后它的卸弹钮，它这边其实照理说应该也是不是这个颜色，然后它有点太凸出来了。然后这个 pin 的部分呢，它应该会有点像 FI 那种，它其实是凹下去会有一个定位点的那种 pin， 然后照理说颜色应该也是要跟着衬裙啊、枪身还有 side 的颜色走，但它这个 pin 还是附这种黑色的，就是一些小细节啦，包含螺丝的地方也是，就是都是一些小细节，它没有办法做到非常非常的还原，只不过没有比较没有伤害嘛。这个 Pit Viper 拿出来，其实你可以看到它们的扳机外形完完全是不一样的哦，这真的是完全不一样。然后衬裙也是，你们可以看到，就是完全不一样。然后我刚刚讲的这个刻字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下面这个就快不见了。我自己是觉得啦，这个 Sun Viper， 我觉得它难在最大的难点是在它的这个滑套颜色的呈现哦。虽然我觉得跟真铁还是有一点点的差距，不过这个颜色其实我觉得已经以它卖的这个价格，老实讲，我觉得 OK 了啦。它真的也算是我目前看过，你要做 Torrent 它这种颜色的，做的算蛮像的了。它已经真的很像了。那等一下呢，就是一样，我们这边就是要把 Optic 装上去。那装上去的过程一样就会稍微的快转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组装的过程。那这边要跟你们讲一下哦，它原本附的这个螺丝，我用在这个 Frenzy 上面太长，好险平常是有备一些螺丝，那这样锁下去就刚刚好。这个也是我唯一一个是这种 FDE 的颜色的 Optic， 搭起来其实我自己也是觉得还蛮配的。跟你们说一下，那它本身是这种 RMR 脚位，所以如果你不是 RMR 的瞄具，可能就装不上去了。这一把我自己是觉得啦，它的成色已经比 Army 的那个好太多了。那接着我们就到靶场来，实际的打一下给你们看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到靶场来，我们就是要来打一下这一把 Sun Viper， 看打起来的感觉如何。究竟跟之前的 Pit Viper 有没有一个很大的差别？我们就来稍微的试一下给你们看。打起来的感觉，其实说实在，我觉得卡把打起来都差不多。那这一把枪呢，它是本身自带了这个 RMR 的一个转接座，所以我们今天在射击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可以直接使用瞄具。那这一点我是觉得还不错，但我就没有很喜欢它的这个卸弹钮。它的这个卸弹钮，老实讲，就稍微的有一点点大颗，所以如果你今天在握持的时候，假设我们是会整个包过来，那你就要很注意，你今天的手不会去按到你的卸弹钮，不然你有可能这样，砰砰砰砰砰，你的弹夹就掉下来。我自己是觉得啦，就是我可能会稍微的要注意一下，虽然说我不会完完全全按到，但我会有一种比较不安定的感觉。那再来就是它的 Magwell， 它的 Magwell 虽然说我觉得好看，然后不影响我握持的手感，但我们今天在装的时候，除非你是一个很准确的90度这样插进去，然后推出去射击，不然它如果是在一个很奇怪的角度，你是没有办法导进去的。那这个是这把枪目前我使用起来的感觉。Army 的我就不试了，我们试试看马路伊的，看作动起来顺不顺畅。后底板你们装上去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它会有一点点的卡，你要很确定它有装进去的时候再松手，不然你应该会掉弹夹这样子。那我们来试一下打起来的感觉。
毛瑞的弹夹打起来，我自己是觉得就还蛮顺畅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它的气化效能，其实老实讲，我觉得毛瑞应该是所有 Kappa 里面弹夹气化效能最好的一颗。那这个就是这把 Sand Viper 用原厂的弹夹，还有用毛瑞的弹夹打起来的感觉。那接着我们再给你们看一下这把的慢动作射击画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一把的击弹性。我们先从5公尺的地方开始。好，那5公尺的地方，你们可以看到它的弹着基本上都落在这个位置，有一发跑到下面这边来脱靶了。那大部分都是落在这个几个位置。那这个是在5公尺的击弹性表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换10公尺，我们再来打一下它的击弹性。那10公尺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落点就跑到左侧这边来，就稍微的比较散一点点啦。那大概范围是落在这几个位置。那这个是在10公尺的击弹性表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换15公尺，我们再来测一下它的击弹性如何。好啦，那15公尺你可以看到它的弹着落点就完完全全的打开了，它就是变整个散布在靶上面。这个是全原厂的，我管皮什么都没有改，然后弹重是使用.25的 BB 弹。那这个是在各个距离的击弹性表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，一样使用12公斤的瓦斯.25的 BB 弹，我们打10发。初速你们可以看到，大部分都落在90几左右。那目前这样看起来，最高的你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是95.8，最低是91.6，所以大概差不多正负5以内啦。那平均是93.3，那这个就是这一把的一个初速表现。好，那我们从靶场回来以后，我们再来稍微的跟大家聊一下这把 Sand Viper， 直接统整就是我对于这把枪的一个优缺点好了。第一个是它本身枪型是 High Kappa， 那其实 High Kappa 不管你是唯一的，或者是 Army， 或者是其他牌子推出的，老实讲，它就是一个我自己觉得蛮成熟稳定的一个枪款。相较于其他的枪种，它已经是发展蛮久一段时间的枪款，所以我自己是觉得。今天如果你不论是要收藏，或者是要拿去当竞技手枪来使用，我自己是觉得 OK。只不过它的 base 是唯一的，如果你要追求更极致的一个效能，那其实有一些里面的零件你必须要去更换，可能像其他改套商推出的。那我觉得
应该会让这把枪的使用上面更好。那这个是我觉得它的优势。第一个就是它是high caliber 枪型，再来它可以使用 Marui 的一些零件跟弹夹，那这一点来说通用性我就觉得还蛮高的。再来它最大的卖点之一就是它是 EMG 授权 TTI 授权的一把枪款，虽然说在店里面它并没有出现过，但这把枪的外形说实在的，我必须说以上一把的 Pit Viper 我觉得 EMG 推出的真的是有点惨不忍睹，但到了这一把 Zen Viper 上面，我自己是觉得它做的真的是这个成色算蛮漂亮，以在台湾5800的价格来说，我觉得其实它还蛮值得收的。那讲这么多，我们再来讲讲它的缺点好了。它的缺点其实我们在开箱的时候也有跟大家讲过，它有一些细节的部分没有去还原真的 Zen Viper 该有的样子。比如说，我觉得最大的败笔就是这个握把的外形，虽然它下面的衬裙是有跟Pit Viper 比起来进步非常非常多，但它衬裙的外形老实讲也不太对。然后很可惜的是，它的獠牙，身为 Viper， 它的獠牙还是没有做出来。我知道这个是为了就是妥协固定式外观，所以它必须这样做。但今天外观就是你最大的一个卖点，我觉得这个没有做出来，真的也是还蛮奇怪的一件事情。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它外观上面最大的一个败笔啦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我觉得这把枪以5800的售价真的是没什么好挑剔。如果你是 John Wick 迷，我真的会蛮推荐你买这把枪的，相较于Army。就是 Army 在之前的 Pit Viper 评比里面，我觉得它跟EMG 所推出的各有自己强项的地方，但我觉得以 Zen Viper 来说，这个外形完完全全就是吊打 Army 的那个奇怪颜色。因为这把最大的卖点就是它的外形设计，所以如果我真的要推荐一把枪的话，EMG 跟 Army 选一把，那我绝对是选 EMG 的这一把，这把真的很漂亮，老实讲。那握把其实也是可以透过其他改套你换一下，基本上我觉得都不是太大的问题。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讲就是这一把 Zen Viper 的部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护骑士 Rabbit Rider 的胸包，变成后面我们会有一个小小的活动。那在讲活动之前呢，还是要跟你们讲一下这个包包的特色。那这个胸包呢，它本身前面是有配 Molly 的魔鬼毡，那你可以自己选择要放 patch 或者是挂其他的一些随身物品。那这个包包呢，它会附上2个转接的插扣，让你可以直接扣在背包上面的低扣。除了这些特色之外呢，它的主拉链防水等级有达 IPX7， 它使用的是气密的防水拉链，它的车缝处有特别加强，然后是使用美国的 Duraflex 专利扣具，可以延长这个包包的使用寿命，然后它还有加厚的 PVC 防水材质，所以我相信今天不论是你在骑车的时候，或者是下场游玩，这个包包我自己老实讲，我是觉得都蛮适合的。它本身其实是设计给骑士使用的，但意外的它前面有Molly，我就觉得它今天除了骑车之外，它是不是也可以当成就是生存游戏的一个简易胸包？那你可以在里面放你的 BB 弹，或者是你的一把手枪，给那种想要下场游玩但又不想带太多东西的玩家，你今天只要骑车出门，背了一个这个，同时满足你骑车跟玩生存的一个需求。那在这边也就是分享给你们。然后我们前面讲的福利呢，就是我们今天会来抽一款这个一模一样的包包，但它前面的颜色不太一样。那我们会抽一个完整的包包送给你们。老规矩一样，就是照着抽奖步骤，你们只要完成，那我们会在影片发布之后的隔1个礼拜抽出这个包包给大家。他们之前在机车展其实卖的蛮好，这款包卖到架上的展示都被人家买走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。那希望你就喜欢今天的这一集影片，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